哎，小白，啊，我有一个朋友啊，车子买了两年了，现在想换车，换呗。但是呢，钱都在他老婆那里，他也特别怕老婆，你说这可怎么办呀？咱这有没有别人？七哥，你说实话，这朋友是不是就你自己啊？哎，怎么可能？不是。我昨天看了一个数据啊，17%的人新车买了一年内就会换车，47%的人新车买了三年内肯定会换车，所以你有这个想法很正常。哦，哎，什么我呀？我朋友。哎，管他谁呢，钱在你老婆那儿，这事很好解决，你买辆你老婆喜欢的车就行了。不行啊，我老婆就喜欢两辆车。啥车啊？一辆是宾利。那这不行，还有一辆呢？还有一辆购物车。